哎，说到粉丝交流机器，拆开眼睛洗，只要是纯铜和纯银的就可以泡，其他的材质就泡不了。像这种镀铬的就泡不了。火苗小的话，那就是棉线太短了，你把碳化的棉线给它剪掉，然后抽一节出来。11年的，哎，这咋好像之前修过呢？哦，没有，前天好像修了一款这样的，火花还行，主要是清理一下，调一下铰链。内胆上串，除漆和内胆上串，内胆上串都很正常，底部稍微扩一下就可以。中间那个火石套管坏了，那就只能换内胆了，或者说直接换那个。如果说你内胆别的地方是好的话，可以换个那个整个外壳，就是内胆的外壳。因为咱们这边拆的有多的，有拆的新的内胆的外壳，要只能整个内胆外壳换的。哎，重盘棉花这个肯定是都会弄的，只要是清理的都会处理。正面和背面稍微这个地方稍微间隙有一点点，咱们尽量调到严丝合缝，因为间隙大的话，它就意味着燃油挥发快。24两拉伸，咱们给它稍微的敲一下。基本上没间隙了，现在也左右不甩，前后都没间隙，稍微有一点点地包天。OK， 你这个抛不了，这种抛不了，没办法抛光，镀铬的抛不了，只有纯铜纯银的可以抛。火石不对啊，你这个火石用的不对，赶快换掉，你不换的话，下次得过来换轮子，轮子就废掉了。这棉线也不对，携带棉线。喷的是高温蒸汽，虽然说这个棉线不对但是勉强可以用，先用着吧。这买的一根新的棉线都才用了一次，这个棉线用完了之后，建议换最后的棉线。你看这个棉线基本上铜丝很少，你看，你别看它长，但是它疲软无力，因为铜丝特别细特别少。这样的话，第一个定型不行，然后它还有一个导热不行，就不容易把下面油给抽上来。这可以先用着，用完了之后换正品的棉线。这种棉线的话，你一旦碳化的，最好是你1个月或者2个月给它剪一下。你这还算短的，我上一次修了一个，那才叫长，那个棉线才长，跟小智一样，怎么可能呢？你们这是纯属谣言，你信不信小智摆到这桌面上比一下，让你们瞻仰一下小智的风采。虽然说小智已经阳过了，但是恢复的特别快。小智身体还是可以的，恢复的很快。因为这几天红浪漫的小姐姐已经又在催着小智了。多余的棉花就不要了，正品的火石给大哥整上一颗。对，一般的话，大部分它都是在铜的基础上面，在表面镀铬，然后镀铬之后再做的漆面或者说其他的工艺。
像日韩版的话，它有的是在黄铜的基础上面先镀紫铜，镀紫铜了之后，再做的其他的工艺，再在表面做的镀银呐，这样的。一般的话开关4、5次只要开关4、5次，轮子不会刮到上盖就不用管它了，因为这个内胆上穿是很正常的。因为咱们每次点火的时候都有一个向下压的动作。OK， 周大哥用1块。